冬天会比较干燥，容易咳嗽，我们可以准备一杯雪梨茶，保养呼吸道。药食同源的理念下，日常饮食已经是在调理身体健康。雪梨含丰富的维生素 C 及矿物质，传统上认为可滋润肺部。雪梨茶的材料也相当简单，只需将1至2个雪梨切块，再加入2至3颗冰糖，倒入清水500毫升至1公升，小火煮20分钟之后便可饮用。每周可以煮2至3次。冬天的空气湿度比较低，我们呼吸道需要更多水分滋润。呼吸道的预防保养，可以从一杯雪梨茶开始。邀请您关注总有路走频道，让我们一起越来越健康。